大家好，今天是2024年10月28日。好了，现在是星期一的晚上，我们继续来更新最新的国际消息。今天我们要与大家谈一谈关于北韩派兵前往俄罗斯的最新情况。根据最新消息，北韩参战的风险正不断攀升。据悉，北韩并非随意派兵，而是派出了所谓的精锐部队。昨天我们提到过，这支部队被称为精锐部队，但实际上北韩当局在欺骗年轻人，承诺高额薪资，据说每月可达$2000。对于北韩来说，这是一个相当惊人的工资，因为根据统计，北韩人平均收入只有南韩的1/24。北韩政府在一夜之间能够拿出这样的薪水，自然能吸引不少人去充当炮灰。这类共产国家通常都采取这种方法，以高薪诱惑青年从军。最新消息指出，北韩不仅已派遣部队前往俄罗斯的库尔斯克州，朝鲜人民军的副总参谋长金永福也抵达俄罗斯，准备指挥部队作战。这位金永福是金正恩的猛将，据说的，真的假的就不知道了。目前情况类似于中国大陆派出解放军的猛将参加国共内战的情景。根据消息，金永福目前已抵达前线。此前传闻称，俄罗斯方面每20至30名北韩士兵加入军队，就有一个传译员负责沟通指挥。这一情况引发外界猜测，俄罗斯军队指挥权可能会逐渐转移到北韩士兵手中。消息指出，金永福在北韩负责一个特殊部队，叫做暴风军团。真的有完没完，每一个都是特殊部队，每一个都说是精英，听那么久，全都跟你说是特殊部队，好烦哎。好了，这个部队隶属于第11军团，金永福也是北韩领导人的亲信之一。因此，外界分析认为，金正恩派出这位亲信前往俄罗斯，显示出北韩倾尽全力与俄罗斯建立紧密联系。越来越多证明，北韩正在寻求越过中国，直接与俄罗斯建立合作关系。而且由于中国大陆并没有给予俄罗斯无上限的支持，俄罗斯已经相当不满，所以北韩就有机会趁虚而入。从外交角度来看，现在你会发现中国大陆在这场交易中并没有任何立场，因此我认为中共是被跳过。事实上，按照分析，你会发现北韩的态度非常明显，因为北韩的金正恩和习近平之间基本上是相当敌对的，大家从国际关系上早已能看出来。而北韩更是抓住了这次俄乌战争的机会，试图跳过中国大陆，直接与俄罗斯建立联系。对于北韩来说，这也算是梦寐以求的目标。只要有这样的时机，北韩就能获得俄罗斯的信任。以后，北韩就不再需要看中国大陆的脸色，能够直接从俄罗斯获得大量的资源和粮食援助。而且更重要的是，北韩甚至可以跳过中国大陆，直接取得俄罗斯的武器。尽管俄罗斯的武器在现代战争中存在一些问题，但这些武器绝对足够让北韩的军力有所提升。现在，世界正面临一场巨大的危机，因为这场已经打了接近3年的俄乌战争，现在正是有第三方国家加入了。因此，西方阵营也相当紧张，指出美国和西方盟友被卷入这场战争的风险也随之增加。原本双方都限制住自己，只是给予武器，但如今摆明有其他国家直接介入，这将使得越来越多国家以不同方式被卷入战争。包括美国内部也有不少评论指出，美国应该采取军事行动，但问题在于如何采取行动，还未知道。再加上现在接近美国总统大选，双方候选人都应该承诺要解决这个问题。另外，北韩或许正是看准了这一时机，知道民主政府目前有许多行动似乎不能在这个时间点上指挥。好了，北约这一边现在感到担忧愤怒，但其实也十分害怕卷入战争。这是因为几乎所有民主国家都不希望卷入战争。长期以来，北约基本上就是一个具有威慑力的联盟，也可以说是一个恐怖平衡。好了，当然我们会继续跟大家一起关注最新情况。
看起来北韩这次可能会彻底涉入战争，但最终会发展到什么程度呢？这才是关键。好了，我们本节的内容就到这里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内容，请继续关注我们的频道，请多多支持，记得点赞和订阅，欣赏广告，帮助我们维持免费模式。再次感谢，拜拜。